你会为梦想坚持多久？一两年，还是三五年，又或者更长时间？他坚持了十年，而且是无人问津、前途渺茫的十年。在电子屏幕掌控娱乐生活的年代，戏剧这种跟观众面对面的演出方式已经被人冷落了许久。可是郑云龙从没想过要放弃这种所谓的小众艺术，舞台是他的全部生活，戏剧支撑了他所有的热爱。好在幸运不会辜负每一个努力狂奔的日子，如今戏剧演出重新让人惊艳，而郑云龙也成了大家心里的音乐剧骑士。今天呢，我们就走进郑云龙的戏剧之路。1990年出生的郑云龙从小在山东省青岛市长大，他母亲是当地有名的京剧演员，小时候母亲登台演出，郑云龙就坐在后面的道具箱上。当直通屋顶的舞台大幕拉开又合拢，演员已经唱完了一出好戏，而在道具箱上坐着的小男孩也闭着眼睡熟了。老旦青衣的戏腔就这样飘进梦里，艺术也在小男孩的生命中悄悄扎根。郑云龙14岁那年，跟母亲在北京剧院欣赏了英国经典音乐剧《猫》，舞台上的演员是又唱又跳，少年对台词似懂非懂，却被这种像魔法一样的演出深深吸引了。这下郑云龙打开了潘多拉魔盒，他的脑子里只有一个想法，我要当音乐剧演员。母亲反对郑云龙走上演艺道路，可他还是报考了北京舞蹈学院。这一年郑云龙19岁，没有童子功，对声乐表演一窍不通，艺考面试3轮，对郑云龙来说每一次都如履薄冰。可当你下定决心去做一件事的时候，全世界都会为你让路。郑云龙不是考生里最优秀的，却也靠笨鸟先飞成了北京舞蹈学院2009级的专业生。开学那天，郑云龙在熙熙攘的人群中跟母亲道别，他知道现在追逐梦想的日子开始了。可现实往往会给人意想不到的挫折和打击，你知道多年努力毁于一旦的感觉吗？体验过在1600个人面前丢脸的感受吗？郑云龙就体验过，那是2013年的5月27号，即将毕业的郑云龙要担任音乐剧《纳塞尔丁·阿凡提》的主演，结果郑云龙刚唱到一半就失了声，灯光打在他身上，他看不清台下的观众作何表情，脑海中也一片空白。音乐剧不是拍电影，演员出错没有重来的机会，最后还是替补演员帮郑云龙唱完了整场音乐剧。在这之后，郑云龙就不得不离开了音乐剧舞台，他在一家事业单位当文员，工作清闲，还有五险一金。可郑云龙并不开心，安逸的生活最终还是败给了理想的诱惑。2014年，音乐剧面临严冬，在快节奏生活里已经很少有人愿意花3个小时待在剧场里了，可郑云龙就是在这样的情况下辞掉了自己的铁饭碗，他签约了北京一家音乐剧团当演员。郑云龙唱一场只有800块，还没有酒吧驻唱歌手赚得多。青岛有咸咸的海风，北京是吃不完的路边摊和数不过来的啤酒瓶。郑云龙喝多了跟朋友吹牛说，有一天我会让所有人都去看音乐剧，把剧场全部坐满。可现实情况却是，台上的演员永远比台下的观众多。每当郑云龙准备上场，就总能听到那句今晚观众太少，演出取消。郑云龙习惯了，但却不甘心。2017年，郑云龙选择离开北京去上海发展，从一个繁华都市转战到另一个车水马龙的地方。郑云龙显得格格不入啊，明明是个演员，却从不包装自己，也抓不住流量密码。他要是能火才怪了，可他就是这么怪，而且火的也让人心服口服。郑云龙主演了《变身怪医》《我》《堂吉诃德》《小说》等多部音乐剧，无论是歌声还是演技，他都获得了业内专业人士的高度认可。从这里开始，他的才华就已经逐步显现了。2018年的1月，郑云龙主演了百老汇音乐剧《摇滚青年》，舞台上他是一个傲慢迷人的摇滚巨星，生活里他又是那个对潮流新闻一窍不通的艺术青年。开心麻花请他演音乐戏剧《恋爱吧人类》，郑云龙靠作品圈了一大波粉丝，可他从不认为这有什么好炫耀的。就连获得了第3届音乐剧学院最佳音乐剧男主角大奖，郑云龙也只是微微一笑。好一个淡泊名利，好一个与世无争。可有些事儿你就是得争，才能博出更广阔的天地。你是怎么知道郑云龙这个人的？应该是2018年的综艺深入人心。郑云龙在12期节目中演唱了14首音乐剧作品，还拿到了最终首席的位置。从此他一战成名，甚至抢走了很多流量鲜肉的风头。但你知道让他参加一档综艺节目有多难吗？他之前从不看综艺节目，也不认为自己有什么综艺感。节目组先后让11位编导去劝他参加节目，可他始终拒绝。直到第12个高人出现，郑云龙才答应，不为别的，只为编导那一句可以推广音乐剧。但即便这样，郑云龙还是很佛系，他不买热搜，当然也买不起。郑云龙从不奢望自己能火到什么地步，喜欢他的人也都始于颜值，重于才华。从来没参加过综艺，对综艺也不是特别感兴趣，而且我觉得我也不适合做综艺节目。我的性格就是这样，我很多音乐剧粉丝都特别了解，就是他们说我上节目综艺可能连镜头都没有。
5月份在北京排练，节目组的导演去北京找我，问我愿不愿意参加一档综艺。我本来是不想来，后来跟我聊说是一档跟音乐剧有关的综艺，我回去想一想，想借这个节目推广一下音乐剧，所以后来就来。参加完节目，郑云龙火了。2019年1月4日，郑云龙主演的音乐剧《信》在第二轮演出售票开始之后，仅用了1分钟时间就销售一空。郑云龙在大排档上吹过的牛终于实现了。那一天，29岁的他哭哭笑笑，最后走进了排练室。郑云龙是越来越火，可他的出场介绍始终都没变过。我是音乐剧演员郑云龙。为了站在人群面前说出这一句，郑云龙努力了10多年，经历了无数冷场，承受过很多质疑。现在音乐剧市场被彻底点燃，当一个人的热爱变成大家的热爱，郑云龙始终秉持初心。就在2021年，郑云龙主演的音乐剧《阿加莎》在售票通道开启之后，几分钟就销售一空。郑云龙扮演的男主角罗伊，多情又性感，引燃又妻妾，这种另类又复杂的角色是他的拿手好戏。只有真的走进剧院去看，你才能发现郑云龙绝不是徒有其表，他的歌声直达灵魂，演技深入人心。对他来说，音乐剧早已不是年少的一腔孤勇，而是完全融入生命的重要部分。你会买一张票走进阿加莎的神秘世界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本期视频到这儿结束了，喜欢的小伙伴别忘了点赞支持一下，关注我带你看更多精彩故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我是音乐剧演员郑云龙。